中华民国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出席 AWS 年度新创大会，郑文灿表示，这几年新创在台湾有很大成长，政府也努力促成生态系形成。除此之外，台湾新创也因接轨全球。对台湾来讲，那在网络服务上哦，那必须要这个出海接轨到全球市场，那所以搭建大的平台哦，如果我们自己没能力的话。 那运用 AWS 是一个非常好的选项。在网络的世界里面，没有人跟你说你只能做台湾市场，没有人限制。郑文灿表示，新创只做台湾市场不会成功，所以政府要搭建更大的平台，希望 AWS 也给新创更大的舞台，连接全球市场。而提到人工智慧发展时，郑文灿说，台湾的 AI 基本法即将在9月推出。今年的9月，台湾会推出 AI 的基本法，包括 AI 法制。 AI 的伦理规范 ，AI 产业促进的原则，未来我们的个资保护会有个独立监理的机制哦。那 AI 会造成虚实或真假难辨，那所以我们在这方面可能也要有相当的机制，因应 AI 的大的时代来临。郑文灿说，新创的舞台有无限可能。 会请数位部多提供资源，并尽量编列预算，让新创的下一阶段更好。新唐人亚太电视曾义豪、黄燕玲，台湾台北报道。